同学们好，今天我们学习第六课，一分钱一分货。先来看一下生词，第六课所有的生词我们先一起读一下。果汁，果汁。售货员，售货员。袜子，袜子。打扰，打扰。竟然，竟然。西红柿，西红柿。百分之，百分之。背，背。皮肤，皮肤。好处，好处。长，长。轻，轻。方面，方面。值得，值得。活动，活动。内，内。免费，免费。修理，修理。支持，支持。举行，举行。满，满。其中，其中。小说，小说。会员卡，会员卡。所有，所有。获得，获得。情况，情况。例如，例如。举办，举办。个，个。降低，降低。好，我们不看拼音，再读一遍。果汁，果汁。售货员，售货员。袜子，袜子。打扰，打扰。竟然，竟然。西红柿，西红柿。百分之，百分之。背，背。皮肤，皮肤。好处，好处。长，长。轻，轻。方面，方面。值得，值得。活动，活动。内，内。免费，免费。修理，修理。支持，支持。举行，举行。满，满。其中，其中。小说，小说。会员卡，会员卡。
所有，所有。获得，获得。情况，情况。例如，例如。举办，举办。个，个。降低，降低。第六课生词朗读结束。